了坑就知道谁是学长谁是学弟。说起当年在坑子口靶场重炮射击的准备流程，今年30岁的苏先生有说不完的故事。2014年他好不容易退伍，后年就能稳稳跨过8年教招期限，一听到后备动员8年延长到15年，得继续当后备军人，差点没晕倒。心里话是真的有点无奈。再叫你做还做了。可能搬不动，就是说长到腰闪到了。2014年退伍的士兵，2年后海阔天空，这回却成了延长编管的倒霉鬼。因为后备动员不仅编管8年改为15年，甚至可能增加到17年。即将要进入8年管制期解除的，这些男性会比较有冲突。管制时间延长，而且训练比照一般部队，打靶进基地样样来。今年汉光的甲南海滩有400名后备动员，第一线直接操作幺洞榴炮，成为最佳实验组。后备指挥部更指出，教招以后退先用精选士员、固定编组、年年师训为主，尤其以自愿役军士官为优先。一个动员旅需要的战车射手为例，假设2022年要20人，2021年退伍只有3个人，就必须往2020年以前的退伍兵开始逐年点兵点将，一路补到满为止。高专业兵种不排除年年都中奖。你再回去一下体验当初这样生活，我觉得我是能接受。管制这么长年限，管制这么多的后备军人，我们国家的资源有限，我们不可能在陈平时期维持非常多的后备部队的后备部队的组织，还有后备部队的装备。退将也点出，应该以数位教招将每个人的训练成效输入大数据作为战训考量。美方不看好我国后备战力，国防部绞尽脑汁要让后备军人成为真正的可用之兵。三立新闻萧宇之陈彦豪台北参谋导。